除了啡色的 eyeshadow 之外，其实都有很多颜色可以选择的，例如最近就流行用一些淡红色做整个妆的基调，今次就示范一下啦。今次我哋超极速啦，首先用撞人去打底先，跟住用 Bunny Bunny 嘅 Cream Puff 嚟去遮瑕。淡红色嘅眼影，因为睇上嚟会比较浮肿同埋混浊嘅，咁所以最好个粉底咧就用一个比较白啲而清澈啲嘅颜色。整体妆容嘅感觉都系偏向啡色调嘅，所以我今次都会将黑色嘅眉毛画成啡色。如果你系比较浅色甚至系金色嘅头发，都可以画得更加浅嘅。很多明星和 model 都会用灰色 con 去配合粉红色的眼妆，戴完 con 之后就去到眼妆部分了。先用比较 creamy 的红色眼影笔打底，再扫上一个没有闪粉的红色 eyeshadow。下眼线一样用红色眼影制造轮廓，眼线的部分可以用啡色或者酒红色的眼线笔，不过如果眼型不是太突出的话，我都会选择用黑色令到眼神更加深邃。嫌太过突兀，最后用一点啡色的 eyeshadow blend 开条黑色的眼线，看下去就会顺眼很多。擦完 mascara 之后就可以直接去唇膏的部分了，因为想保留苍白的感觉，所以今次是不会有胭脂的。你可以选择紫红色又或者是酒红色的唇膏，最后就放回头发下来喷回直它梳顺它就完成了。今次的 video 非常之简短，因为一般的技巧都是好像平日一样，只是将啡色的眼影变成深红色的眼影。今次我做的是一个比较容易出街或者日常使用的版本，如果你喜欢圆雅的话，都可以根据它用开的颜色去做一个更加相似的造型，希望这个 video 可以帮到你啦。